陛下，如果只是想扶持凌美人对抗换妃，大可不必给她这样的高位。朕给她这个妃位，与其说是恩赐，倒不如说是试炼。所以，希望你不要让朕失望。凌美人。 眼前就是妃位了，是后宫无数女人一辈子都无法企及的，绝不能为了一个无用的宫女舍弃啊！是啊，凌美人。凌美人，别犹豫太久，你晚一步到，青燕就与地狱更进一步。你去告诉浣妃，立刻放了青燕，我这就如她所愿，死去妃位。凌美人。 凌美人，凌美人，凌美人！凌美人，我们经历多少艰难险阻才有了今日，怎么能为这种小事放弃呢？小事，青燕活生生的性命。 与你们女官权位相比，就只是小事。本宫养了一群无耻冷血之人不成？在这宫中，人命的确比不过权位。凌美人凭什么以为我们敢与浣妃争斗？如果不是看好凌美人日后能登上高位，谁会豁出性命保护你？现在凌美人想做好人了，却不顾我们日后会不会被浣妃报复。我们在宫外都有家人要供养，如果死在宫中，他们靠谁养活？ 你说的对，在这个宫中，我们没有任何选择的机会，我们必须遵守法则，才能活下去。我为刚才的话向诸位道歉，但现在请你们相信我，青燕的心，我的妃位，你们的未来。 我全部都要。陛下，浣妃绑架了青燕，对她严刑施虐，以此来胁迫臣妾放弃妃位。臣妾谎称病重，拖延时间，前来救援。你先起来说话。陛下，青燕是臣妾做女奴时的好友，臣妾有个办法需要陛下协助，可保青燕活命。 求陛下一起救救我！朕不会救他。陛下，是不是想让臣妾付出什么代价？臣妾没有亲族，没有田产，没有权柄，唯有这一具身体，那臣妾就用这具身体。 换取青燕生气，陛下想要折磨她、撕碎她，臣妾都毫无怨言。你冷静一点，浣妃陪嫁过来的宫女都是她的亲卫军，朕没有兵权。 没办法解救，无论你和青燕如何今后，事到如今，就只能死生自灭。太可笑了！我们争来的权位，获得了众人的跪拜，拥有了高贵的名号，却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至亲至爱的人死去，这是什么该死的道理？凌美人。
你听清楚，哪怕是献祭亲人也好，瘟神也好，智行也好，我们都只能踩着别人的鲜血，一点点的在这权力之路上攀爬。 这就是这宫中该死的道理。既然如此，秦宇就由臣妾一人去救。如果臣妾没能从华妃宫中全身而退，请陛下保全追随臣妾的每一位宫女。 因为这是臣妾协助陛下抗衡患匪应得的奖赏。为了保护甄氏之人，你甘愿舍去一切，可朕不能。朕的筹码还远远不够，朕绝对不会为你的愚蠢而心软。啊！ 停！你的手指都要被夹断，但女奴还没辞去妃位，看来她舍弃你了。只要你把灵旨的秘密告诉本宫，本宫现在就可以放了你。否则，毕竟还是臣妾的宫女。 姐姐，就不劳浣妃娘娘费心了。接下来，交给臣妾吧。灵芝，你终于心软，向本宫认罪赎人了吗？娘娘误会了，臣妾不是来救人的，是来收尸的。 青燕本来就是已经要死的人，但看在她为臣妾也算尽心尽力的份上，臣妾延后了封妃大典，亲自送她一程。莲姐姐，姐姐，青燕，上路吧。 启禀陛下，灵美人临走时讨要了一些东西。什么东西？是那种发作很快，但致死很慢的毒药。他是想帮青燕炸死逃生。不过那药效，不能维持太久，一旦暴露，恐怕……愚蠢！他以为他自己是谁？你们不要欺人太甚！ 我连带走自己宫女的资格都没有吗？她已经死了，
对你们没有任何价值了。谁说死人没有价值？不要，放开我！不要！本宫就是要把他的尸体大卸八块，让整个后宫都看看，维护你就是死无全尸的下场。不要，放开我！不要，放开我！蠢货，你以为风飞就有资格跟本宫叫板了吗？你拿什么跟本宫赌？放开我！住手！在背后支撑本宫的是整个幻族大军，而你呢，一个无依无靠的野杂种，支撑你的是一个懦弱无权的君主。英雄救美的戏码，陛下还真是玩不腻啊。好，那我就让他看看本宫是如何将他心里的妃子踩在脚下的。婉妃娘娘，你这是要把谁踩在脚下呢？连人族皇室你都不放在眼里了吗？尊太后有旨。焕妃娘娘罔顾联姻重任，在后宫胁迫残害人族妃嫔宫女，目无尊卑，心无敬畏，责令焕妃禁足30日。怎么可能？尊太后主理朝政，不会插手后宫事宜。尊太后她老人家让我转告你，放任你们这么多年，只是暂时顾忌两国联姻。你们手中后宫这些霸权，对她来说，随时可以碾碎。婉妃娘娘，接旨吧。青燕，青燕，青燕，你快醒醒！青燕，你快醒醒！青燕，我还有好多糖饼要买给你的，青燕，青燕，对不起。我以为把你送出宫去就是在保护你，青燕。灵芝姐姐，我没有出卖你，我什么都没有说。我知道，我什么都知道。说陛下因为你的事情公然顶撞了尊太后。什么？方才的懿旨是陛下跟尊太后苦头得来的，为此被罚跪在大殿之外。外面风雪这么大，恐怕。
陛下明明说得那么决绝，为何还要成全臣妾？6年前，先后暴毙，尊太后秘密封锁了皇宫。太子，你外公舅父一脉，待你登基后必成大患，人族的天下霸业定会毁于一旦。 为父，舅父，舅父！如果当年朕能像你，为保全舅父一家而拼尽全力，就不会犯下一生都数不清的罪。你真是愚蠢至极。 如果臣妾这次献祭出了青燕的性命，就会有第二个、第三个。终有一天，当所有人被你我献祭给权力时，还能有谁真正追随你我？所以朕不愿辜负你的愚蠢。 从此以后，就让臣妾与陛下并肩前行吧。 属下已经查明，林美人确实是人族的孤儿。6年前被边疆小镇收养，之后便流落到皇都，入宫为奴了。陛下能封这种来路不明的女奴为妃，还不惜给哀家下跪？哼，也许陛下是对她动了真情。 像穆宣觉这种冷酷无情之人能动真情，那对哀家来说倒是一件好事。从此，哀家便掌握了他的致命弱点。好了，传哀家口谕，让皇上起来吧。是。
陛下本可以不必理会，却还是付出了这样大的代价。是啊，朕本不应该。陛下还是为臣妾的软弱牺牲了帝王的尊严。没有实权的皇帝，谈何尊严？ 臣妾知道，陛下并非冷酷无情之人，只是藏起了自己柔善的一面。朕在这宫中行尸走肉过了这么多年，今天是你让朕知道了，守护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 请求你昨夜说过的话，臣妾会陪陛下一起拿回失去的一切。母后。 儿臣不解，一个当年杀死你的人，却说出那些舍身成仁的话。如果儿臣可以相信他，请给儿臣指示。 再等一等，给我些时间，总有一天，我会打破这座牢笼。 这是各嫔妃所配发的衣料，夏天的冰块。 冬天的果套，以及各宫宫女的配额。等等，这些条目，臣妾还未来得及背。皇妃只被禁足了30天，要想在这期间交接所有的公务，加盟她多年的实权，必须要付出超乎寻常的努力。 臣妾明白了，臣妾一定全力以赴，夺走皇妃所有的权利。他给青燕的残害，给臣妾的欺凌，给陛下的屈辱，这次都要连本带利的讨回来。道阻且长，我也会一路护你周全。 此树不是已经修缮过吗？为何？
为何还会落网？回娘娘，是奴婢一时疏忽，漏掉了此处，还望娘娘恕罪。本宫刚刚封妃，宫中便传出本宫治下不严，若是本宫毫无威胁，以后该如何处理公务？奴婢知错了，请娘娘责罚。请娘娘责罚。本宫手下之人，是该严惩。以后若是再出现这种情况，自行领罚。这灵山泉水是我们灵族培养说叶花用的，神族皇宫怎么需要这么多？这里定有蹊跷。灵妃，这是什么表情？后宫的事务让你烦闷了？陛下怎么来了？ 朕只是退朝了，顺道路过，进来看看。陛下的寝宫不是在另一边，怎么会路过天寒宫？哦，朕还要办点别的事，就路过了。天寒宫在内宫偏角，陛下来这边办什么事啊？机密，爱妃无需多瞒。 臣妾知罪，不该打听陛下的机密。朕给你带了点东西。谢陛下，可是陛下刚下朝，怎么会随身携带民间的小吃？ 你不喜欢？喜欢，臣妾还没有吃过，只是在宫外见到过。尝一尝。嗯。好吃。嗯。这段时间，灵妃经历的都是后宫争斗。 厮杀，朕差点忘了，你也只是一个20出头的女孩子。陛下也只不过是一名20多岁的男孩子。 有点酸，朕应该提前尝一尝。我爱吃酸。哦，对了，朕听说你的宫女们被罚，主仆关系如水上行舟。 还需谨慎权衡。臣妾谨记陛下教诲。那，朕先回宫了。 爱妃勤于公务虽好，还需注意休息。
你叫佩欣对吧？本宫记得你。回焕妃娘娘，正是奴婢，不知娘娘找奴婢所谓何事？自己的主子刚登上高位，就给身边的下人重罚立威，心里不痛快吧？是奴婢有错在先，理应被罚。别嘴硬了，你跟他非亲非故，你在宫中服侍他，不过是为了俸禄，养家糊口。与其担惊受怕，不如拿一大笔钱回老家享享清福。再过几日就是尊太后的寿辰，到时各路嫔妃都要献上自己的贺礼。听说凌妃让你负责为宫中嫔妃采买，到时只需将这把匕首放在凌妃的贺礼中即可。这些金条你们全家一辈子都花不完吧？娘娘今天真好看，尊太后的寿辰上一定可以艳压群芳。佩欣，我们听寒宫可不许带起阿谀奉承的风气。奴婢知错。对了，本宫给尊太后的贺礼准备得如何了？已经都办妥了，凌妃娘娘需要检查吗？不必了，交给你就好了，可不要再出疏漏。请娘娘放心。凌芷，今日就是你的死期，在后宫这个战场我不会输，幻族不会输。宋大人、陆大人献礼。恭贺尊太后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嗯，礼毕。凌妃、焕妃献礼。恭贺尊太后万寿无疆，青春永驻。母后，听说凌妃这次送来的礼物是世间难得的宝物。是吗？那打开看看吧。真是奇了。禀尊太后，这是臣妾托人从万灵山脚下找到的千年灵芝，服用后有驻颜延寿的奇效。嗯，不错，哀家很喜欢，大典过后重赏凌妃。谢尊太后。母后，据说焕妃娘娘送的贺礼也会让人印象深刻。最近焕族边境的军队有些不老实，哀家倒是很期待焕妃有多重视哀家的寿辰。那打开让哀家看看。奴婢知错了，请娘娘责罚。本宫手下之人
是该严惩。这些都是罚给你们的。谢谢灵妃娘娘。佩欣，本宫就罚你这个小官民做三品女官，从此以后为本宫的地位与安危殚精竭虑。谢灵妃娘娘。既然幻妃暗中挑拨，意图加害于我，那我们不如就将计就计，好好陪她演这出戏。这个贱婢，原来是主仆联手作戏。大胆幻妃，公然挑衅哀家，挑衅人族，这就是你们幻族的态度吗？尊太后，臣妾的礼物被人调换了，臣妾是无辜的。幻妃娘娘可是单独找到臣妾的女官，说是要准备一份特别的礼物，又怎么会出错呢？你想必早就有挑衅尊太后的想法，所以才会公然示威。原来这个男人才是背后布局之人。传哀家懿旨，废黜幻妃妃位，押回宫舍，等候发落。宫里太医今天全部成病，危在太医院，一定是尊太后的命令，她想置陛下于死地。半世，你去门口守着，任何人不许进入，我亲自为陛下医治。灵妃娘娘，请您务必治好陛下，我一定为您守好门。会让你死的。你是？臣妾是灵族，欺瞒了陛下，但现在当务之急，先保你的性命。现在命是你救的，还给你又何妨？
我的心只在飞奔，快